170 gram 粘米粉，30 gram 粟粉，80 gram 红糖，1汤匙泡打粉，拌匀，220ml 鲜奶，拌至顺滑，约2分钟。倒入纸杯至90%满，滚水落大火蒸15分钟，做好啦，个个都开花咁，好靓啊！